Hello，大家好，我是超爱喝酒，但是只能喝3杯的3杯芋头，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它曾是著名的哈布斯堡王朝的权力中心，见证了多个帝国的兴衰。它被誉为音乐之都，曾陪伴莫扎特和施特劳斯谱写了不朽乐章。它就是奥地利首都维也纳。在接下来的72个小时，我将带大家一起逛美泉宫、国家歌剧院、史蒂芬大教堂，品尝正宗的沙赫蛋糕、奥地利传统美食，打卡最美咖啡厅，还有分享详细的交通和住宿攻略。那想去维也纳的小伙伴，千万别错过这个 vlog。书接上回，参观完了国家歌剧院后，我们就来到了提前预定的一家传统奥地利餐厅。来到了吃晚饭的餐厅，然后是预约了一家 traditional 的奥地利的酒馆式的餐厅，然后非常期待他们这边的传统的菜式。OK，cheers。它这个 house wine 还不错，还蛮好喝的。OK， 我们点了4份前菜，第一份是 beef tartare， 然后第二份是点了一个牛脑，非常期待它的味道。就我们这边有个勇士，他就要替我们尝尝这个味道。然后还点了一个这个 beef broth， 这个应该是维也纳这边的奥地利这边的特色菜，然后也很期待它的一个味道。然后我自己是点了一份鱼，然后就想看看它这个好不好吃。OK， 那我们就开动啦。然后这个是一个 salmon trout， 然后是生的，然后是放在这个 baked potato， 就是在豆的上面，然后可以搭配着一起吃。非常酥脆，蛮好吃的。好，我们现在开始吃这盘看起来很可怕的烤牛脑。首先它这个牛脑跟洋葱有充分的这个混合，所以它其实是没有就是内脏的那种腥味，然后吃起来口感像是猪脑，对，软软的那种。然后因为又有那个洋葱在里面，其实它软的同时又有一些蔬菜的这种甜味和脆的那种感觉，是好吃的。伸出了我的魔爪。OK， 真正的勇士，一口啊。一点腥味都没有，有点像在吃豆腐的感觉，对吧？或者吃那种非常非常软的 scrambled eggs 那种感觉，对，好吃哎，好吃哎，有点被种草了。难怪奥地利人做内脏还是做的挺不错的，我还真的是需要有勇士来点这份菜才知道，原来其实牛肉还是蛮好吃的。OK， 那我也尝一下这个 beef broth， 看看跟昨天的比有什么差别。那个是什么？里面那块是一个 dumpling， 牛肉汤味道也很鲜美，就是非常简单的一个调味，也很推荐哦。OK， 那我来吃一下这个 beef tartare， 看看这个好不好吃。它上面是抹了黄油，然后加上 beef tartare， 觉得还好啊，没有觉得很重口，就是正常的 beef tartare 味道。Danke。OK， 我们点的主菜上来了，这个是一个 pork shoulder， 看过去非常好吃的样子。然后我点了一份 Wiener Schnitzel， 它这边的经典的炸牛排，看过去都非常好吃的样子。OK， 那我们就开动啦，非常期待它的味道。那维也纳炸牛排就是它的特点，就是它的那个肉拍的非常的薄，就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肉的这个薄的程度是非常薄薄的一片，然后外面是裹了一层面衣，然后这边是放的是莓果酱，所以我先原汁原味的吃一个试试看。Oh my god， 碳水炸弹太好吃了，我的妈呀，好好吃！我感觉可以吃个几天都吃你手。这家店真的强推，真的是超级好吃。肉质超软，然后它的面衣又非常的脆，非常有味道，真的很好吃，真的超推荐的。OK， 那我们来沾一下这个 cranberry sauce， 就解腻神器。大家看到这个肉有多薄，超级好吃，我的妈呀，就完全不腻，加上果酱，真是一个很奇妙的搭配。我来试一下，就是这个 pork shoulder， 感觉非常就皮非常脆的感觉。肉好软好烂，
它这个皮真的是充满了脂肪，非常脆。这个玩，好脆，很好吃。好好吃，我的妈呀！不是说那是德国猪手，超好吃，咬到牙齿都有点痛，超脆了。可以点了第2杯酒，点了一个 Riesling， 看看这边的 Riesling 还味道，还不错，中规中矩吧。同桌的3个男生正在暴风吸入，就太好吃了，他们3个都不想讲话，在疯狂的吃，好好笑。然后结果他们都快吃完了，然后只有我还剩下这么多。肉食动物者的狂欢天堂。OK， 我们的账单来了，我们4个人前菜加酒水一共是吃了189欧，然后再加上18.9欧，就是大概20欧的 tips， 然后一共是207.9。大家觉得这个价格如何呢？我觉得是非常合算的，非常推荐，性价比之王。第2天，我们来到了被誉为最美咖啡厅之一的维也纳中央咖啡馆 Cafe Central 来吃一个 brunch， 还好提前预约了，我们到的时候门口已经排起了长龙。Cafe Central 为什么这么火呢？主要是有以下几个原因。第一，咖啡馆本身坐落在历史建筑 Palais Festal 之中，高拱点的设计和典型的文艺复兴风格，让人仿佛置身在欧洲宫殿里。Hi, morning. We have a reservation. Yeah. Yes. Yeah. Yeah.第2是它的历史地位。19世纪末到20世纪初 ，Cafe Central 是维也纳最重要的知识分子聚集地之一。心理学家弗洛伊德、作家茨威格、传说列宁、斯大林都曾踏足过这里。哎，我真是太不容易了，真的是。皇帝煎饼是他们的特色，还有就是Apfelstrudel。这个 Cafe Central Cafe 这个也是挺有意思的，它是加了 apricot liquor， 早上就开始喝 liquor 了吗？最后一点，咖啡馆内部的装潢非常精致，洁白温润的大理石柱，高耸的拱形天花板，让整个空间明亮通透。墙上还挂着 Franz Joseph 和皇后西西的雕像画。咖啡厅也保留了传统的服务方式，它的菜单涵盖了从早餐到晚餐，所以任何时段来体验都可以。这个雪顶好可爱呀，这个它是一个发型是吗？就像戴着圣诞帽的感觉。这个昨天吃猪脑的，不对，昨天吃牛脑的勇士，今天早上又点了一杯。咖啡圣特奥的咖啡，对，里面是加了 apricot liquor， 就是那个杏子的烈酒，然后加在了这个咖啡里。但是来都来了，不喝一下怎么行呢？然后这位点了一个热可可，看上去也非常不错的样子。然后还有一位勇士也点了加了 liquor 的 coffee。上面的这个应该是奶油吧，就是奶油化到这个热的这个咖啡里，伴随着咖啡和酒精的这个味道，就是3者融合的特别好，好喝。让我充分搅拌一下。搅拌开来以后，酒精的味道还是很强烈的，挺不错的，可以试一下。不能喝酒的朋友们真的就不要试了。点了早餐上来啦，点了2个就是 ham and eggs， 然后还有 bacon and eggs， 然后还有点了一个 salmon 和这个 eggs 的三明治。我发现这个 eggs 和这个 bacon 和 ham 居然是不带面包的，所以大家如果来这里点这个 egg dishes 的话，就除了最后一份，其他的记得要点面包。来一口啊，超好吃！烟熏三文鱼加蛋，然后放在烤的面包上。这道菜也是非常推荐。OK， 我们点的国王煎饼来啦，非常著名的国王煎饼，然后还有 Apfelstrudel， 这家的 Apfelstrudel 不知道跟上家比如何。然后我们点了2份的 Kaiserschmitz， 然后还搭配了这个酱汁。它是属于非常松软的一个质地，还挺有意思的。它比起 pancake 更像，真的更像蛋糕的口感。对，是这样的。好吃。然后也不会过于的甜，它本身 pancake 就是有一些甜味，但是不会过甜，所以应该搭配一下这个比较酸的这个 sauce， 对，应该会挺好吃的。这个是煮的这个李子酱，好像它的经典搭配就是 plums 这个 sauce。那我来尝一下，就是皇帝煎饼搭配上李子酱，李子酱还蛮酸的。对啊，我说酸的。但是搭配上这个甜的煎饼刚刚好它就需要一点酸来中和它的甜味。我觉得搭配上酱真的蛮好吃的。我来试一下这个 Apfelstrudel， 看看这个好不好吃。好吃，真的不怎么甜，它里面就是新鲜的苹果的感觉。
然后有非常强的这个肉桂的味道，它外壳是很脆的，它苹果是偏酸的，刚好中和了它那个甜味，还是很好吃的。OK， 我们的账单来啦，我们是4个人，共是花了119.9，所以就是120欧左右。然后我们再加了一些小费，因为他这边来找你刷卡的时候，他就会说小费是不 included， 他就让你自己输小费，所以我大概就按照10%的比例输了一下，然后最后是一共是129.9，就是130欧。大家觉得这个价格如何呢？OK， 那从咖啡出来，这是出来的出口，然后这边还有一个纪念品商店，大家可以顺便逛一下 ，chocolate 什么的，还有一些糖果啊，还有 honey 啊，这个好好笑，还有它一个 memory game， 这都行，这都能出周边，就应该是访问过他们咖啡店的名人吧，还做了一个 memory game。OK， 那我们就出去吧。我们出来发现这边居然还是排了一堆人，现在已经11点半了，就没有想到真的是超级火。看看排队到底排了多长。Oh my god！ Oh my god！ 这个转过去都是人啊，还好真的预约了，大家就是千万不要偷懒，上网预约，然后就会节省非常多的时间。那这边也想补充说明一下，我觉得咖啡馆安排欠妥的地方，就算你提前预约了，也没有专门的预约通道，所以我们也是硬着头皮顶着别人的白眼，直接走到队伍的最前面。虽然内部有服务生会确认你的预约信息，但是有很多没有预约的游客会觉得你在插队，所以大家看到门口排队的长龙，一定不要不好意思往前挤，如果有人质疑，直接说明你有预约就好。这个教堂也很漂亮哎。OK， 那这个就是 St. Peter's Church， 那我们就进去看一眼。圣彼得教堂是维也纳最古老的教堂之一，传说最早建于4世纪罗马时期，在17世纪末，旧教堂因为年久失修而被拆除，所以现在所看到的教堂主要完成于18世纪初，正值巴洛克艺术的鼎盛时期，这也让它成为维也纳最具代表性的巴洛克教堂之一。教堂内部圆形的穹顶向上展开，天顶壁画营造出了强烈的空间纵深感，金色的装饰、泥绘的雕塑和柔和的自然光交织在一起，展现出了巴洛克风格的典型特征，运用光影曲线和华丽的装饰来渲染教堂的神圣感。从教堂出来之后，我们就来到了今天的下一站——西西皇后博物馆。Sisi Museum 位于 Hofburg 皇宫之中，它曾是哈布斯堡王朝的东宫，那与之相对应的则是他们的夏宫，也就是美泉宫。在维也纳 Vlog 的上篇也做了详细的介绍。OK， 那如果大家在网上已经提前买好票了，那就直接就是穿过那个洞，然后走出来之后往右拐，这边就是 Sisi Museum 的入口。伊丽莎白皇后，她是 Franz Joseph 的妻子，大家是不是觉得这个名字很熟悉？对，就是在 Vlog 上篇介绍的那个超喜欢吃 Duvelspitz 的工作狂皇帝。进来之后，大家可以租一个 audio guide， 能够比较好的听他的故事。伊丽莎白皇后出生于1837年，她不仅因为传奇的人生经历而闻名，也因为她的绝美容貌和极度自律的身材管理，使她成为当时新闻和绘画作品争相描绘的对象。很多人第一次认识她，可能是通过50年代的经典电影《茜茜公主》系列。电影讲述了茜茜从巴伐利亚公主成为奥地利皇后的传奇故事。电影展现了她的美丽、优雅和自由精神，同时也展现了她在宫廷生活中面对的束缚与矛盾。茜茜的一生也是矛盾的写照，她拥有皇后身份，尽享荣华，却极度渴望自由。她热爱旅行、骑马和诗歌，也对身体和美有近乎疯狂的执念。她不满足于传统礼仪的宫廷生活，经常逃离皇宫。这是因为对这种自由的追逐让她与众不同。她经历了精神孤独、皇室的压力，最终被刺身亡，也给后人留下了无限的想象空间。这个是茜茜她备婚的时候的礼服的一个复制品，然后真品已经太脆弱了。这件衣服上有一圈阿拉伯文字，翻译过来是 Oh my Lord, what a beautiful dream。 现在想来，人人羡慕的宫廷生活，对她而言又何尝不是黄粱一梦呢？
大厅里展现的另一件礼服是伊丽莎白皇后加冕为匈牙利王后时所穿的礼服，也标志着历史上的重要时刻，奥地利帝国正式转变为奥匈帝国。这件礼服融合了匈牙利传统服饰的元素，表达了他对匈牙利民族文化的尊重与情感。在这里，你也能看到西西留下的许多私人手稿，比如这里，他将自由比作母亲，却又像布谷鸟一样把它放在了一个陌生的而不属于他的环境里。在这句话里，你不仅能看到他对宫廷束缚的无奈，也能感受到他追求自由的执着。超瘦，Cici 她有1.7米，但她的体重只有45到46公斤，然后腰围也巨细，所以她花了很多时间在减肥啊，然后在保养上面。那其实他这边有介绍说，西西公主她的食量还是蛮正常的，而且特别喜欢吃 ice cream， 还有甜点什么的。所以为了保持身材呢，她每天都是要坚持运动。比如她非常喜欢骑马，但是在不能骑马之后，她也喜欢就是 hiking 啊，或者是游泳，以此来保持她的身材。西西在后期越来越远离宫廷生活，她开始频繁出游，从奥地利到意大利、法国，甚至远至英国。博物馆里也专门展示了她出游时乘坐的豪华马车。长期的孤独和责任也让她在后期变得害怕与人接触，她在公开场合越来越少露面，甚至对身边的人也保持距离。全身黑衣几乎成为她晚年的标志。黑色不仅象征着哀悼和孤独，也更像是一层无形的屏障，将她与外界隔开。他传奇的一生在60岁时迎来了尾声。当时他正在瑞士日内瓦旅行，刺杀者将小刀扎进了他的心脏。这个是 Franz Josef 的书房，然后呢，传说是个工作狂，每天5点就起来工作，然后一直工作到晚上。但他同时又是一个 family guy，就是他的这个书房的全都是他家人的一些画像啊什么的，尤其是他书房这里的那个他的爱妻Cici的画像，称Cici为他的天使，这是完美符合了古典霸总文的人设风格，就是那种统治了几国的君主，但是偏爱他老婆一人的那种人设。那这个是 Franz Josef 他的卧房，就是他们夫妻分房睡之后，他就自己睡在这里。就大家能看到这个卧室的装潢其实是非常简单的，然后他都是什么3、4点就起床处理公文之类的。介绍里说只有晚上，就是比如说有一些宴会啊什么的弄得比较迟，他才会多睡1个小时，不然他都是超级自律的，超早起床。那这个就是Cici的那个浴室啊，还有化妆间。然后呢，传说他会在化妆台就是花2到3个小时每天，就是给自己梳妆。从西西博物馆出来之后，我们就来到了霍夫堡宫的英雄广场，视野总体非常开阔，看上去非常壮观。那之所以叫英雄广场呢，其实是来自广场两侧的2座骑马雕像，他们分别是欧根亲王和卡尔大公，他们均被视为拯救帝国的英雄，曾经在帝国的重要战役中率领军队取得了胜利。值得一提的是，霍夫堡宫虽然曾经作为哈布斯堡王朝的东宫，但是现在却汇聚了很多的博物馆啊、展览馆、图书馆等文化空间对外开放。除了我们刚刚去的西西博物馆和皇室房间的展览外，奥地利国家图书馆也坐落在霍夫堡宫里，里面也很值得一逛。那今天因为行程原因，我们就没有进去，大家有机会来的话可以进去看看哦。现在来到了卡尔教堂，第一天本来想去这个教堂，结果没有来不及，所以今天刚好去完西西米之眼，就来卡尔教堂逛一逛。卡尔教堂是一座非常不纯粹的巴洛克教堂，正面的白色立柱让它看起来更像古罗马神庙，它的巨大圆顶也让人联想到了罗马的万神殿。卡尔教堂其实是一座还愿教堂。1713年，维也纳遭遇到了严重的黑死病，当时的皇帝查理6世向瘟疫圣人 Charles Borromeo 许下誓言，如果城市能够幸存，他将建造一座教堂作为感谢和纪念。疫情结束后，这座教堂就如约被建了起来。OK， 这边现场来买票的话是需要付现金的，然后大家如果说是网上订的话，就可以用credit card之类的支付手段。那往上走是 Panorama。OK， 我们就往上走吧。这里是这个 Church Model 教堂的模型。
从教堂模型的房间出来后，就会路过2层的一个通道，能俯瞰整个教堂的全貌。最引人注目的就是穹顶上挂着的吊灯，充满了现代艺术风格，和古典的教堂内饰和壁画形成鲜明的反差和对比。其次就是教堂里巨大的金色管风琴，也非常壮观，让人不禁联想到圣史蒂芬大教堂的管风琴演奏。顺着楼梯登上来之后，就是这个 panorama view， 然后非常漂亮，能够俯瞰维也纳这个城市。这里也想补充一点，教堂两侧的白色立柱上的浮雕，描绘了瘟疫、信仰和拯救的故事，也呼应了教堂建立的初衷。上来之后感觉心旷神怡，真的特别喜欢这种登顶的感觉。大家看到这个雕塑后面有一根铁丝一样的东西是什么吗？其实是个避雷针，是不是还搞得蛮隐蔽的？从教堂的瞭望台下来之后，我们就开始参观教堂的内部，视线会不自觉地抬起，望向那座巨大的穹顶，惊叹于它的高度和纵深，这也无疑是这座教堂的核心。穹顶内部的壁画描绘的是这个教堂纪念的圣人 Charles Borromeo 升天的景象。卡尔教堂主要以金色、琥珀色等柔和的暖色调为主，色彩并不强烈，让整个空间显得非常安静和温柔。没有一般教堂的那种庄严和力量感，似乎更能感受到人们经历了瘟疫灾难后，对存活下来而感到感恩，因为信仰而重拾对未来的希望。可以在卡尔教堂旁边呢，就是非常著名的维也纳的音乐厅，就是金色大厅。但是这几天刚好是关门了，所以说我们就进不去，但也无所谓，就是看看外面的外观也是很壮观的。真的到处都在卖这个 Mozart concert tickets， 就这个夏天穿成这个 costume 也是挺不容易的，非常敬业，为了卖票也是拼了。在逛完卡尔教堂之后，离吃晚饭还有一些时间，所以我们就决定步行到餐厅继续 city walk 一下。很神奇，在维也纳也看到了这个就 Stadtsaal， 就是 Community Garden， 应该是市政的一个菜园，就是市民可以在这里种花种菜什么的，跟荷兰的系统也很像。那大家没有看过我当时拍的在荷兰种菜的视频，记得去看一下哦。看来这个在欧洲也是蛮特色的一点。就是这个 Urban Gardening， 真有意思。又看到了非常 relax 的乌鸦在这里，还挺有意思的。对，应该把这里的菜都吃掉了感觉。这是他们的自助餐厅。是，没错。进来之后这个花园真的是很漂亮，然后这边有一个林道，然后树木都被修剪得非常好看，就是一看就是维护得非常不错。然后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花园，真的很漂亮。然后大家在这里跑步啊什么的，然后远处有个 tower， 他们说是这个 flag tower， 就是当时 Nazi Germany 的建的，就是能够监测这个战斗机的一个 tower， 感觉就是夕阳西下的在这里散步应该会特别惬意。真的很漂亮，就是一望无际的这个林荫的感觉。对，望穿秋水啊，好像不是这么用。滥用成语。那晚饭我们预定了一家新派融合风格的餐厅，是我同事本地的朋友推荐的，传说他家的 schnitzel 也很好吃，所以很期待这家餐厅和昨天晚上维也纳传统酒馆的体验对比。我们来看一下菜单，第一页是开胃酒，然后第二页是各种 wine， 第三页是一些食物，然后就是 desserts， 然后就是各种 drinks， 非常简单的一个 menu， 很期待它的味道。OK， 在维也纳的最后一个晚餐，大家 cheers， 干杯！这个气泡 rosé 还是挺好喝的，非常清爽，我觉得比香槟要容易入口。这个就是 burrata， 然后这个是 pork belly， 然后这个是 ceviche， 然后这个是 bread， ricotta。这个你可以尝，但这是改良过的已经。我还是挺爱 ceviche 的。生鱼，它就是那种很酸爽的感觉。
就它这边就是有一点融合菜的感觉，就不是传统的奥地利菜。所以我想说，我们前2年都是吃传统的菜了嘛，所以今天就吃一个比较融合的菜吧。有点像我们国内不辣的口水鸡那种感觉。蒜泥白肉，不辣的蒜泥白肉。它有在菜上加了一点点香油，就是会有很强烈的像中国的菜。再来吃一个小碧池，这个应该是不是苹果就是桃子，对，应该是。肉非常的鲜嫩，很新鲜，腌的也非常的入味。然后是柠檬的口味对吧？对。然后它这个是桃子，配上烤肉以后会就是美味升级而且这些葱花也跟这道菜融合的非常的好，好吃。好的。就是有人说这个 burrata 非常的神奇，所以让我先来尝尝这个他们的这个 watermelon。对，你可能吃过。放了酱油的西瓜。倒不是酱油了。对。然后它就是 Thai basil， 非常丰富。对，味道西瓜的调味料非常丰富。它就这个 burrata， 因为它是没有什么味道，所以它一定要搭配强的味道吃。对，是不是很清爽？是。它就是一个沙拉的那个味道。对。好吃，好解腻。然后它这个就是那个 basil 的 oil， 然后它这个很多西餐上就有那种绿绿的油，就是这个 basil 的 oil。好吃。悄咪咪的跟粉丝宝宝说一下，那个西瓜就真的是像加了酱油的西瓜的味道。好的。但是很神奇的。那来试一下这个 ricotta 蘸面包，这个 ricotta 真的很好吃，里面加了 chive， 味道非常丰富，强推。OK， 第2杯酒，然后我朋友点了一个 Pinot Blanc， 那个德语看不懂，然后我点了一个奥地利自己的一个酒。我们2款酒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对。它是一个偏酸的一个口感。我看看你的 Pinot Blanc， 你这也很酸哎，也不甜。好吧。你试试我的，但你这个果香很浓郁，对吧 ？OK， 我们的主菜来了，我们点了2份的 schnitzel， 然后这是 gnocchi 加上松露，然后这个是 flank steak 是个牛排，然后还有1份 schnitzel。OK， 那我们现在开始吃啦。OK， 来试试这个 schnitzel， 也是非常的薄，然后外皮感觉很酥脆的样子。好的，跟昨天的 schnitzel 感觉也差不大多，都非常好吃。OK， 尝一下这个 flank steak， 它里面是加了 paprika 的 powder， 然后这个酱是里面是有 paprika， 所以感觉是有一点烟熏的味道。来蘸一下酱 ，OK， 超好吃。这个 flank steak 也非常推荐。那我现在来试试这个加了松露的 gnocchi。这个松露的味道非常浓郁，超级好吃，好吃吧？好吃。喜欢这个吗？那你去意大利可以多吃点，好多这种松露的 pasta。我们有2个大胃王吃不饱，所以又点了第3轮。然后这个是一个 golden trout， 然后这个是个 wild broccoli， 花椰菜，然后这个是个 beef tartare， 然后这个应该是受日式的这个影响，上面撒了海苔，对。OK， 我们来尝一下味道啦。OK， 那我先试一下这个 broccoli， 好吃哎，里面是不是加了味增酱之类的？感觉还蛮有亚洲风情的。OK， 那我们来吃一下这个 golden trout， 天哪，茴香的味道好重，不是我很喜欢的味道。如果喜欢茴香的朋友们可以试试看。OK， 那我试一下这个 beef tartare， 然后下面放的是应该是面包。味道挺清新的，就是没有太重的一个口味。总体而言还是蛮好吃的一道菜。我们点了4份甜点，这个是 Snickers， 然后这个是 homemade chocolate ice cream， 然后这个是柠檬的 sorbet， 然后这个是另外一个 sorbet， 忘记是什么。然后我来吃的这个所谓的 Snickers， 看会不会很甜，蛮担心它会很甜。太甜了，这对我来说。就是士力架那个嘛，它不是花生加焦糖什么的。那这个巧克力冰淇淋上面居然加了盐，就是特别的神奇的一个口感，而且完全不甜。这个真的是很好吃，就完全不腻。然后还发现就是他们的这个巧克力的冰淇淋下面其实是加了橄榄油，还挺有特色的。第一次吃到巧克力冰淇淋配橄榄油的这个搭配。所以它就是有一种淡淡的橄榄的那个味道。
OK， 我们的账单来啦，我们4个人大概把他们的menu 上所有的菜都快点过一遍了，然后还喝了好几杯酒，然后一共是329欧，大家觉得这个价格如何呢？在维也纳的第4天，我们下午就要坐飞机回荷兰了，所以今天没有安排任何游览行程。听说我们这个酒店楼上的早餐非常有名，所以特地预定了一个 brunch， 打算在离开前好好吃个早餐。这个餐厅的装潢以大面积的绿植和玻璃作为基调，搭配精致复古风格的桌椅和餐具，还有一个巨大的椭圆形吧台，让人不禁觉得眼前一亮。我们的早餐来了，我点了一份 Bella Vienna， 维也纳的美女，一个甜的面包，然后就是一些酱料，然后点了一个 French toast， 因为很想吃甜的，然后上面是桃子，还挺有意思的。小丹哥哥点了一个 salmon 和 bread， 还有这个是goat cheese brie。刚刚尝了一下，这个是榛子酱，这个是 apricot， 然后这应该是一个 chive。然后这个面包是真的挺甜的，充满了黄油的味道。在丹尼加勒店 chive 试试看味道。天哪，真的是纯蛋液啊！这个蛋煮的真的很不错，加上小葱和小葱的香味，还是很好吃的。那现在来试试这个 French toast， 看过去就很好吃的样子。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桃子真的好多汁，刚刚切了一块，特别好看。然后我加一点这个应该是酸奶之类的酱汁，加上这个酸奶酱汁就不会那么的甜，然后桃子的酸味很好的凸显了出来，比之前在其他地方吃到的 French toast， 我觉得这家店还是做的很不错的，就是不会那么的死甜，在荷兰吃的都是巨甜无比的那种，加了炼乳啊什么的，但这个加了这个酸奶，我觉得这个搭配就非常棒。在回荷兰之前，最后一件事当然是买伴手礼了，所以刚好去打卡一下著名的 Cafe Demo， 听说里面的装潢非常漂亮，而且伴手礼的种类也很多。Cafe Demo 不仅门口大排长龙，就连店里人也很多。里面有卖各种糖果、咖啡豆、巧克力，还有他们的特色蛋糕，但是价格都不便宜。我们本来是想买它的 Sachertorte 带回去作为伴手礼，但是发现保质期都很短，基本2-3天内就要吃掉，所以最后就放弃了。OK， 最后决定买这个 waffle torte、waffle cake， 因为它的保质期会长一点，到11月1号。最后惊喜的发现还不错吃，甚至比萨赫蛋糕还好吃。在离开前还有最后一个小彩蛋，在机场里居然看到了 Cafe Demo 的门店，所以在市区没有机会尝试到他们家的皇帝煎饼和萨赫蛋糕的小伙伴们，也可以在机场买到。那我其实一直想尝试一下他们家的萨赫蛋糕和萨赫酒店的到底有什么区别，所以在登机前就买了一块他们家的萨赫蛋糕来对比一下。Welke is beter? Café Demo of de Hotel Sacher? Hotel Sacher? Is het beter? Scheelt niet veel. Deze is zoeter for some reason. Is dat? The filling, de lager hier is zoeter. Er zit apricot alcohol. Je proeft de alcohol wel. Ja. Alcohol niet heel veel, maar apricot proef ik wel. Het is niet slecht hoor. Sacher Hotel. Maar misschien in het hotel hadden wij die taart met latte. Misschien dat helpt wel een beetje. Het is niet slecht. Is niet slecht. Wat kost het? 8 euro. Niet zo droog als ik verwacht had. 最后是维也纳的交通攻略。从机场往返市区，我非常推荐乘坐这个 CAT 机场专线，票价大约是15欧元每人，在自助贩售机上就可以购买。非常神奇的是，这个机场快线在中心火车站还有一个单独的候车区，和一般的火车是隔开的。里面的 lounge 也没有什么人，看起来设施也很新，而且这里还能提前自助托运飞机行李。当然，不是所有的航空公司都支持，不过也已经很方便了。在维也纳的机场也很容易就能找到他们的卖票点，而且这个快线全程无停靠，到机场只需要16分钟，总体的搭乘体验也非常舒适，所以很推荐哦。可以在这个自助机上买了票，我们买了3天的天票，然后大家买了天票之后，记得要去打卡时间。
维也纳的室内交通，我比较推荐直接在贩售机上买天票，3天只要17欧，然后遇到查票的工作人员，只要把打上时间的天票出示给他们看就好。OK， 那维也纳的旅行 vlog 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视频，别忘了点赞、留言、加订阅哦。我们下期视频再见。